台湾毒物科权威林杰良医师的这个离世呢，让很多民众感到不舍。他的小学同学表示呢，当年他们就读这个嘉义国小的时候呢，刚好是这个破子少棒最强的时候，全校陷入了棒球的风潮。而当时念小五的林杰良也很喜欢棒球，他担任队上的投手，在每次上场投球的时候，他会发出自己专属的音效。希望就是来生还能够跟我的好朋友一起打棒球，我也希望他一路好走。那当然，我推崇他的精神已经跟甘地一样的伟大。林杰良医师被誉为社会的良心，5号病逝，小学同学蔡丰博不禁哽咽。小时候一起在棒球场上挥汗的场景还历历在目，但林医师已经先走一步了。社长的矮矮胖胖的，还蛮可爱的。原来林杰良医师就读嘉义县朴子国小时是个胖小子，当时的朴子少棒称霸世界，为国争光。林杰良跟同学也抢搭棒球风潮，5年级时光是自己班上就有3个棒球队。当时的林杰良担任投手，投球力道相当猛，是个3振好手，投球时还会发出专属音效。他会啾一声，就很特殊的，所以你看这么多年我都还记得他这一个特色。国小毕业后，林杰良医师就读嘉义县的蓝潭国中，当时的毕业照脸蛋圆润，超可爱。高中后北上求学，就读师大附中。照片中林医师没戴眼镜，眉清目秀。从25岁开始，因为疾病开始洗肾，让林医师逐渐瘦弱，相较青少年时的模样，成年之后已经完全不同。但养生有成，专业又亲切，是所有人对他一贯的印象。非常的择善固执。他只要他认为对的跟现在你们看他在电视上讲的跟几乎一模一样，他真的是30年来都没有改变过。同窗7年的好友一想起这位择善固执的食安守门人，满满回忆涌上心头。只说林医师高中大学每天都窝在实验室中，行医之路推广食安更是不遗余力，侠义的坚持将永存你我心中。中天新闻综合报道。